中概股龙头腾讯先前已经交出了比较满意的答卷，现在的压力已经全部转给阿里。不过看完财报全文，海豚君的判断是答卷不出彩，但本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阿里展示出释放股东价值的诚心和决心。我们是缠桥海豚君。阿里巴巴本次财报详细拆解了各项业务的独立拆分和股权设计，甚至给出了 IPO 规划进度。另外成立了资本管理4人组，负责释放股东价值。动作罕见，面对长期磨底的市值，阿里通过这一系列动作对外昭告：接下来我要拼了，拼了，拼了，拼了！志同道合，我们共赴梦想。接下来，海豚君再盘点一下本季业绩，跟之前2个季度没有多大区别，收入弱，利润强，总体 2% 的收入同比稍低于市场预期，而利润上比海豚君看到市面上海外大多数的预期都好一些。不考虑股权激励和摊销费用的经营利润是253亿，不过套路中也有变化。2大命脉痛苦磨底，但变局在即，淘宝天猫还是弱，但拐点已至。虽然本季是财年的收官之季，但阿里仍然没有公布任何 GMV、用户数等相关数据，因此我们仍只能靠财务指标来推测阿里的经营情况。本季度国内零售客户管理收入增速是负%，收入为603亿元，低于市场预期的614亿。而随着疫情影响，在一季度逐渐消散，经统计局重塑后的线上实物增速是环比提速到 7.3% 的。无论从预期差还是相比大盘来看，淘宝天猫平台的增长很难令人满意啊。但令人稍感欣慰的消息是，本期淘宝天猫 GMV 的收缩幅度为中个位数，可见 CMR 和 GMV 降幅的 gap 已经基本被磨平了。而公司披露3月的内淘天平台的 GMV 增速已经转正，且向前来看，随着国内居民出行、旅游的复苏，服饰等可选品的销售也已经开始回暖。1至4月穿类商品线上零售的增速就环比从 8.6% 明显改善到了 13.5%。 因此最少在自然年的2季度，淘天平台的 GMV 乃至 CMR 都有不小的可能增速转正。阿里云惨，虽然调整后的利润还是正数，但3月季收入同比竟然跌了 2%， 只有246亿。阿里的解释是，主要是因为疫情影响了混合云的部署。在宣布独立融资上市之际，近期阿里云宣布降价 40%， 说明阿里云接下来重回到拼增长的路子上。动物园家族国际业务有亮点，其余业务整体特征仍分为2大类。优等生做大收入，减少亏损。国际业务在 C 疯狂变现后，Lazada 获得了不少空间。另外，速卖通似乎推了一个多多国际版的竞品 Choice， 有意思。本地生活这个季度收入同比 20%， 同时亏损也比去年同期少了10多亿，表现也不错。另外，菜鸟在这个季度也还行，有成长减亏，不过不算新信息，前2个季度就是这个水准。垫底小动物只有降本增效，放娱乐仍在这一栏中，收入同比基本没有改善，只是亏损相比去年同期减少了一些。不过最近优酷又一连串热门剧， MAU 似乎有点起死回生，创新业务减亏明显，结合研发费用绝对值明显减少来看，应该是研发才能降本增效了。海豚君整体观点，相比于腾讯和百度明显不错的收入端边际修复，阿里这次的答卷显然不算出彩，还是利润 beat， 收入疲软。不过好在淘天的 GMV 边际信息可以大致推断，最早在自然年的第2季度，淘天平台的 GMV 乃至 CMR 都有不小的可能增速转正，但这些就本季业绩透露的信息量而言已不重要。不妨期待后续阿里在释放股东价值上的持续资本运作，等待淘天 GMV 收入逐步拐点，加上阿里资本运作，市场逐渐转向分布估值时，阿里账上现金加回购加核心业务支撑100元，阿里毫无问题。